小龙女打败了轩辕将军后，却没有发现传说中的双节棍。正当她要回家的时候，山洞发生剧烈的震动，电梯都用不了。幸好小龙女有父亲给的电话机，呼叫了滴滴矿车，成功逃脱了。随后，小龙女回到了铁爪帮，她对帮主说，轩辕将军已经打败了，可是并没有掉落神龙双节棍。铁爪帮主想了想说，或许双节棍不在轩辕将军那里。小龙女问在哪里，铁爪帮主告诉小龙女，传闻打败了冰河禁区的托雷斯怀特也会掉落双节棍。接着，小龙女马上出发前往冰河禁区，因为她要完成父亲生前交代的寻找双节棍的任务。在半路上，小龙女经过黑鹰学院，这是她以前上学的地方。小龙女想进去探望下校长，她问在这里上学的小辣条，校长在吗？小辣条摇了摇头说，校长去寻找叶某人了，已经半年没回来了。于是小龙女只好自己进去看看。她走到2楼的时候，听见了一阵美妙的声音。小龙女走进教室里，发现了一个发光的垃圾箱，她希望里面能抱个好东西。接着小龙女打开查看，只有2个破奖杯，勉强收下之后，小龙女就走出了学校。此时小辣条喊住了小龙女，小龙女回过头问小辣条什么事。小辣条对小龙女说，你长得很像我的妈妈。说完，小辣条就给了一个烧饼给小龙女，说给小龙女肚子饿的时候吃的。而小龙女也送了一罐鲱鱼罐头给小辣条做午餐。接着小龙女就拿出神龙 98K 召唤了神龙。很快神龙就带着小龙女来到了冰河禁区。落地之后，小龙女就径直跑去一座报废电梯口，突然发现了一只小老鼠。消灭完之后，小龙女激动地跑了过去，查看小老鼠的盒子，发现了一件破棉袄和一把生锈钓鱼竿，是铁爪帮的东西，小龙女就捡上了。接着小龙女就去乘坐报废电梯往辐射区出发。因为托雷斯怀特还没上班，小龙女想先去辐射区捡点破烂。突然从通道口冒出一只大老鼠，竟然偷袭小龙女，结果被小龙女反杀，而小龙女也受伤倒地了。小龙女吃了刚才小辣条给的烧饼，又站了起来了。接着去查看大老鼠的垃圾箱，又发现了一把铁爪钓鱼竿，小龙女高兴地收下了。紧接着小龙女就来到了辐射区，她高兴地在里面翻了一些垃圾箱，捡走了一些红色宝物。突然翻到了一件绿色的宝物，小龙女不知道这是什么东西，她决定把这件宝物带回去给帮主。眼看时间也差不多了，小龙女离开了辐射区，她准备要去讨伐托雷斯怀特，却听见对面有一阵枪声。小龙女悄悄地爬过去观察了起来，原来是一只奇涛正在和托雷斯怀特战斗。小龙女打开望远镜观察，发现奇涛躲在了石头后面，接着托雷斯怀特就被奇涛击败了。小龙女果断瞄准奇涛的头部，当场淘汰了奇涛。小龙女兴奋地陆陆续续跑过去，打开奇涛的盒子，发现一套羽绒服，下面还有很多她喜欢的红色宝物。接着翻到托雷斯怀特的盒子，捡走了一个红色保温瓶。收拾完之后，小龙女看了看，估值也有500万了，回去可以买2盒鲱鱼罐头做晚餐了。接着小龙女就来到一座电梯口，拿出父亲给的电话机，呼叫了哈喽直升机。最终小龙女安全回家了。